瘦子也会中招。它把你折寿的风险直接翻倍，而且体重秤完全测不出来。但有一个反转，这种脂肪是人体里极少数能5天长出来，也能5天就开始消下去的脂肪。它叫内脏脂肪。科学家 Rhonda Patrick 博士专门拿出了一块软绵绵的黄色模型，就是为了让人亲眼看到这东西长什么样。今天就告诉你怎么利用这个反转，最快把它从你的器官周围烧掉。大多数人这辈子从来没见过它，而一旦你真正明白它在你身体里每天都在干什么，你看自己肚子的方式，可能就再也回不去了。但要利用好这个减得快的优势，你得先搞清楚你面对的到底是什么，因为它比你想象的要奇怪得多，也比你想象的要普遍得多。大多数人以为脂肪就是一种东西，其实完全不是。皮肤正下方的那层是你用2根手指能捏起来的，叫皮下脂肪。而还有另一种是深埋在体腔里的，直接包裹在你的肝脏、肾脏、肠道外面的脂肪。你根本捏不到它，除非有人把你的身体打开，才能亲眼看见它。这就是内脏脂肪。它不是安静地待着什么都不做，它持续活跃，不断发出信号，不断制造损伤。那一个普通人的身体里到底藏了多少？30岁的普通男性平均已经携带了大约半公斤的内脏脂肪，普通女性大约200克，到40岁男性接近800克，到50岁将近1公斤，到60岁男性器官周围缠绕的脂肪已经将近1.2公斤，而且女性的数字在同步攀升。趋势对每个人都一样，你越老，它就积累的越多。到了50岁以后，有70%的女性和50%的男性体内的内脏脂肪已经超出危险线，也就是说，50岁以上的人里，有一半都在带着一个没人告诉过他们的隐患生活。那这到底为什么重要？因为内脏脂肪水平过高，不是小幅提高你折寿的风险，而是直接把它翻倍。就这么简单。而且内脏脂肪偏高的人，患上那种会扩散、最凶险的病的概率会高出 44%。原因在于，这种脂肪根本不是被动的，它的行为更像一个不停出错的迷你器官，持续不断地把炎性分子泵入你的血液。但这还不是这个故事里最令人不安的部分。真正的破坏发生在一个大多数人从来没被好好解释过的地方。要理解它，你得先知道胰岛素是做什么的。每次你吃东西，血糖升高，身体释放胰岛素来处理它。把胰岛素想象成一个快递员，它的全部工作就是把血液里多余的糖分捡起来，送到肝脏和肌肉，以能量的形式存起来，留待后用。普通的皮下脂肪是会听快递员的话的，能量够了，它就冷静下来，安心存货。但内脏脂肪不听话，它一刻不停地把储存的脂肪分解，不断往血液里倾倒，完全无视胰岛素在发什么信号。慢慢的，你身体里的细胞就开始对胰岛素的呼叫置之不理了。快递员上门了，但没有人开门。糖分被困在血液里，送不到它该去的地方。身体开始恐慌，于是拼命追加更多胰岛素来强行完成任务。最后这一波追加过头了，血糖急剧下跌，而这正是为什么很多人吃完一顿饭1小时后就突然精力耗尽，莫名其妙饿了，开始渴望甜食的真正原因。那种崩溃和渴望的循环，就是胰岛素抵抗开始形成的最初信号。任由它继续下去，这条路最终直通2型糖尿病。但破坏还没完，内脏脂肪释放出的炎性分子是可以直接进入大脑的。想想你在对抗感染的时候是什么感觉？思维迟钝，身体疲惫，脑子转不动。那是因为你的免疫系统把能量从大脑那里抽走来对抗威胁。内脏脂肪引发的慢性炎症，每天都在悄悄做着非常相似的事。很多人长期感到疲惫、脑雾、精神涣散，却从来没有想过，真正的原因可能是他们根本看不见的那层脂肪。而现在来了一个让几乎所有人都措手不及的反转。你可能以为这只是体重超标的人才需要担心的问题。不是的。曾经有2个朋友一起去做身体成分扫描，一个明显更高大，另一个瘦得多。按常理，你会觉得体型大的那个才有代谢问题，但扫描结果出来，内脏脂肪超标的是那个看起来很瘦的朋友。这正是为什么体重秤会骗你。
内脏脂肪是以克为单位悄悄积累的，根本不会在体重上留下任何可见的波动。那怎么判断自己的情况？有一个居家参考。女性腰围达到89厘米或以上是警示信号，男性是101厘米或以上。想要更精确，可以做身体成分扫描直接测量，理想目标是内脏脂肪低于300克，越接近0越好。那究竟是什么在推动内脏脂肪不断积累？荷尔蒙是一部分。雌激素告诉身体把能量储存在皮肤下面，而不是器官周围。所以，女性在更年期雌激素下降后，腹部脂肪往往会急速增加。睾酮的作用恰好相反，它帮助身体主动燃烧内脏脂肪，所以年轻男性相对更有优势。但随着年龄增长，睾酮下降，这层保护也随之消失。但荷尔蒙和年龄只是一部分，影响最大的是你每天完全可以掌控的事情，你的饮食和你的生活方式。而这些习惯对内脏脂肪的影响速度，说实话，有点骇人。来看第一个研究，一批健康的年轻男性，大学生年纪，身体本来很好，被限制每天只睡4个小时，持续2周。体重秤上的数字没有任何变化，1克都没有。但在身体内部，他们的内脏脂肪增加了 11%，11%，仅仅2周，在体重上完全看不出任何痕迹。然后还有一个更快的例子。另一批健康年轻男性，每天额外摄入大约1200到1500卡路里，主要来自超加工食品，相当于在正常饮食之外再加一顿快餐。就这样持续了5天。仅仅5天，他们体内就出现了可测量的内脏脂肪增加和早期脂肪肝的迹象，而且还有一个更让人担忧的结果，他们的大脑出现了胰岛素抵抗。那个本来负责指挥全身如何储存能量的器官，自己也开始失灵了。这说明一件很重要的事，如果内脏脂肪可以在5天内开始积累，那同样的逻辑，往反方向走，最快烧掉它的方法，速度也可以一样快。好，现在才是这期视频真正的重头戏。到底哪几件事能最快把内脏脂肪从你的器官周围烧掉？答案不是某一个孤立的秘诀，而是翻转那几个被证明能最快推动内脏脂肪积累的具体习惯。因为推它上去的杠杆往反方向拨，速度一样快。我们一个一个来说，而且每一个都要说清楚为什么它有效。第一件事，睡够觉。听起来像废话，但真的不是。前面那个研究已经告诉你，每天只睡4小时持续2周，内脏脂肪可以长 11%， 而且体重根本看不出来。那反过来，把睡眠修复好，为什么也能快速减少内脏脂肪？原因在于，睡眠不足会直接触发胰岛素抵抗。睡不好，身体对胰岛素的反应就会变差，糖分送不进细胞，能量就开始默认往内脏堆。这是一个恶性循环，内脏脂肪让你睡不好，睡不好又让你积累更多内脏脂肪。而一旦你开始睡够，这个循环就开始反转。你的胰岛素敏感性会回升，身体开始重新有效地处理能量，不再把多余的东西塞到器官周围。目标是每晚7到9小时，而且要固定时间上床和起床，包括周末。身体的生理节律是靠规律性维持的，随便熬夜再补睡这种方式，对内脏脂肪来说几乎没有修复效果。第二件事，停止让肝脏加班。内脏脂肪之所以那么难缠，有一大部分原因是因为它就长在肝脏旁边，它一直在往肝脏输送多余的脂肪酸，久而久之，肝脏不知道怎么处理这些东西，就开始把脂肪直接存在自己身上，这就是脂肪肝。而超加工食品、精制糖还有酒精是让肝脏最快过载的3件事。超加工食品里的反式脂肪和高果糖成分是肝脏处理起来最费力的东西，而且它们几乎不会被送去肌肉当能量用，大部分都直接转化成内脏脂肪储存起来。酒精也是一样的逻辑，你喝下去的每一口，肝脏都得优先处理它，其他所有的代谢工作都要排队等，结果就是更多的脂肪积压在器官周围。所以不需要你突然变成一个吃沙拉的人，只需要开始减少这3类东西，给肝脏喘息的空间，内脏脂肪的消耗速度就会开始加快。研究显示，仅仅减少超加工食品的摄入，不额外增加任何运动，2周内就能看到内脏脂肪水平的下降。2周。第3件事，把吃饭和睡觉之间拉开距离。
这件事很多人完全没想到，但它对内脏脂肪的影响可能是最被低估的一个。你一旦吃东西，身体就会进入消化模式，这是一种低强度的战斗状态，交感神经开始活跃。而你要进入真正有修复效果的深度睡眠，需要的是完全相反的状态，身体要放松下来，副交感神经要接管。如果你睡前1小时刚吃完一顿饭，就算你闭上眼睛睡着了，你的身体其实一直在忙着消化，根本没有切换进修复模式。你以为你睡了8小时，但有效的修复睡眠可能只有5小时。而睡眠质量差，我们刚才说了，会直接推高内脏脂肪。所以睡前吃东西这件事，是在同时踩2个油门，一边直接影响代谢，一边破坏睡眠质量，让内脏脂肪从2个方向一起积累。多项研究建议的切断点是，睡前3小时停止进食。就这一个改变，有人发现自己的睡眠质量在1周内就明显变好，思维也更清醒了。如果你晚上真的很饿，非要吃点什么，可以选择放凉的米饭、烤土豆或者青香蕉这类食物。这些食物冷却之后会产生一种叫做抗性淀粉的东西，消化速度慢，不会剧烈刺激胰岛素，而且还有研究发现它对改善睡眠有帮助。第4件事，动起来，但不需要你想象的那么拼命。很多人一听到要减内脏脂肪，就以为要每天去健身房练2个小时。其实不是。内脏脂肪有一个特点，它对运动的反应比皮下脂肪敏感得多。换句话说，同样的运动量，内脏脂肪消耗的速度比你捏得到的那层脂肪要快很多。而且最有效的方式不是长时间的有氧，而是让肌肉工作起来。肌肉是你身体里最大的葡萄糖消耗器。当你的肌肉在工作，它会主动把血液里的糖分拉进来当燃料，完全不需要胰岛素的帮忙。这直接解决了内脏脂肪造成的那个胰岛素抵抗问题，快递员还没出门，货就已经被人直接拿走了。研究显示，每周进行2到3次力量训练，加上每天保持基本的走路量，大约7000到10000步，就足以在几周内看到内脏脂肪的显著下降。而且这个效果和你的体重变化是相互独立的，就算体重没有大幅减少，内脏脂肪也在减少。最后还有一件事是很多人完全没把它当一回事的，那就是压力。长期处于高压状态，身体会持续分泌皮质醇这种激素，而皮质醇最喜欢干的事之一，就是把能量优先储存成内脏脂肪。这是进化留下来的机制，身体认为你在面对威胁，需要把能量放在最容易动用的地方，就是器官周围。问题是，现代人的压力来源是老板、账单和手机通知，不是猛兽追赶。身体搞不清楚状况，但皮质醇照样分泌，内脏脂肪照样堆。所以管理压力不只是心理问题，它直接影响你的体质分布。哪怕只是每天花10分钟做一些让你真正放松下来的事情，对皮质醇水平的影响都是可以被测量到的。好，我们来把这几件事整理一下。最快烧掉内脏脂肪的方法，不是某一个神奇技巧，而是同时拨动这几个杠杆。睡够觉，让胰岛素敏感性恢复，打破那个内脏脂肪和睡眠互相拖垮的恶性循环。减少超加工食品、精制糖和酒精，给肝脏喘息的空间，让它停止默认把多余能量堆在器官旁边。睡前3小时停止进食，让你的夜间修复真正发挥作用。让肌肉动起来，因为肌肉是最高效的血糖消耗器，直接绕过胰岛素抵抗的问题。还有，认真对待你的压力水平，因为皮质醇是内脏脂肪最喜欢的生长肥料。没有一件事需要你推翻现在的整个生活。还记得开头那个好消息吗？内脏脂肪是人体里极少数能减得跟长得一样快的东西。现在你已经知道那几个杠杆具体是什么了。它来得快，也走得快。剩下的就看你今天要不要开始拨动它们。